好，我们跟我们第二题作业有关，我们这边讲一下这个 string matching 的例子跟 point 的一些使用。好，比方说我们现在，假设我们现在要的问题是，给我一个字串，要给我一个长字串，那么给我们一个 pattern， 再来给我们一个 pattern。比方说，我现在一个 pattern 很简单，给它一个 an。现在要做的事情是要把这个字串里头 an 出现的地方给找到，然后我们要输出，就是这个字串要重新再输出。输出的时候，想要把这些有符合的地方，给它给取代成另外一个 pattern。假设我们是这样子 ，OK， 或者说我们作业里头做的是要前后包一个 tag， 对不对？我们是前后要包一个，比方说我们前后包出来的时候，我们这边要得到的是 this is an example of 哒哒哒。那在你们像，假设你们做那个 Web 的程式设计，你在做网页的时候，他们有一个语法是这个地方可以用一个 tag 包住一个字的时候，这个字可以被 highlight， 你可以把它变粗体或者把它给颜色。那你如果要指定颜色的话，就在这个地方去指定，就这边有一些语法可以指定说包好了这个字是呈现什么颜色。好，那这个需求我们看，第一件事情，在这个地方我们需要做一件事情是要做 matching， 对不对 ？OK， 要找到地方嘛。所以假设我们用 str， 我可以用 str 来找。str 可以给我们什么东西？str 用完了应该有记得，我们可以这样用 tags， 然后 pattern。比方说，我有一个字串叫 pattern。OK， 那么 str 假设你的这个 text 字串的结尾是0。对不对？是不是这样 ？OK， 好，这里给大家一个可以自己做一个作业，我们现在还没有要求，但是你自己可以写一个，不一定会出这个作业。你做一个 my str， 有一个坏处。我们看 str 这个函式，这是一个 library，OK， 这是一个function。这个函式是假设第一个字串的尾巴结尾是什么？0，对不对？它假设左边是一个字串，右边是一个字串 ，OK， 然后左边这个字串的结尾是0，因为字串一般我们都是结尾是0
对不对？好，这里就有一个问题了。今天假设我们现在做一个事情，我们要处理的文章里头有问题，它刚刚好里头这个文字里头3号就有些地方被塞了0的符号 ，OK， 好，就是例如如果说在这个地方被塞了一个0，这塞了0的话，后面这些东西是不是不见了？对不对？是不是处理是不是到这里？一般你如果说碰到0就结束的话，你是不是到这里就不见了，后面就不处理了，对不对？好，那有些时候我们会需要说，我要处理的东西里头，的确就可能还有0是正常的，好 ，OK， 它可能还有一些 binary data， 然后我的那个字串，我要考虑的整个的内容是要到从某一个地方一直到某一个地方为止，可能长度是，比方说这个长度是有10000个 byte， 我知道 text bin 是哪里 ，text end 是哪里，我知道，中间有些0我不管 ，OK， 我就要是针对里头做一些处理，这时候怎么办？你就不能靠0来当做结尾，就0不是表示说你就到0就要停了，你是要做到，例如 text end， 那这个是不是更活，对不对？如果你现在写了一个 library 的话，是这样子做的话，是不是就更活了？就是你可以处理的事情是更多的，就是你可以处理资料内容里头还有0你 OK， 不会被受限。好，那因为我们现在先假设说，好，这个是这样子也没关系，就是通常我们这样就是。我们比方说，我现在在这个函式，就这个现在这个程式要做的这个事情，我要找出所有的这些 match 的位置，那意味着我找到这个以后，是不是等一下还需要继续找下去？处理完这个是后面还要继续处理，对不对 ？OK， 那我们再看另外一方面。我们刚讲的是找到它以后，我需要去这个地方要印出来，然后呢这边还要印出一个这个我们称之为 tag， 然后把这个 pattern 印出去以后，后面再印出一个 tag， 对不对？好，那这时候你的程式就需要这样做，就是你要记得，比方说我现在我要处理这个，找到它，我要印出这个东西的时候，我要记得要从这一点印到这一点。然后再印出这个，再印出这个，再印出这个 tag， 对不对？是不是几件事情？第一个，你要有一个 pointer， 能够记得说，我现在找到一个 match 的 point 了，我上一个 match point 停在哪里 ？OK， 我是不是从那一点开始要往后印出来，印到这一点，然后把这一点的东西处理完，接下来是不是要保留一个 pointer 留在这个位置，对不对？OK， 那这个位置，从这个位置是不是继续再往下找到下一个 AN 出来的地方 ？OK， 那你到这里的时候，找到了，是不是一样？你需要先印出这一段，然后再印一个 tag， 再印 AN， 再印一个 tag， 对不对 ？OK， 是不是一直重复？好，这样子的话，你需要哪些 pointer？ 我们看变数。我们看这边。你看我这边宣告一个叫 PDR， 一个叫 last PDR， 这用意是这样子。
我们希望有一个变数来记得这个位置，然后我有一个 PDR 是用来指到下一个 match 的位置，对不对？如果这是下一个 match 位置的话，这个是不是上一个位置，对不对？所以我需要2个。所以 last PDR 用途是在说，比方说我现在举例讲，我 PDR， 我在回圈里我会这样写 PDR 等于这个东西，这是第一次 call。那么之后呢，我可能会类似这样。比方说，我现在 PTR， 像 PTR 是指到这里，我前面已经处理完了，我现在要找后面的 match， 我 PTR 在这里 ，OK， 好，你现在找到了，可能这个地方 match 到了，这个地方 match 到了以后 ，STR 是不是回传 match 的位置，对不对 ？OK。那它回传 match 位置以后，我传回来给 PDR， PDR 就记得了，就是我下一个 match 的位置在哪里，我就知道了，对不对？我就可以针对那个地方做一些处理。但问题来了，当我这样做的时候，我这个 PDR 被盖掉了，原来 PDR 位置我就不知道了，所以怎么办？我可能在上面写一行 last PTR 先等于 PDR。有 pointer 先记得我现在是在这里，好，那交给 STR 去找出新的 PDR， 找出新的出现的位置，这时候 PDR 会前进在这个地方来，那这个地方就用 last 的 PDR。一开始的时候 PDR 也在这边嘛，对不对？那 PDR 找到以后会指到这个地方来。OK， 那我有记得这2个位置。我知道说这是上次的位置，这里是新 match 的位置，是不是？我们程式要做的事情就是要把这一段印出来，对不对 ？OK， 那么这一段要印出来怎么印？你可能用一个类似这样的一个回圈 while， 我这边的键是，我已经有 last PTR 了。小于 PTR， 那你可能 put start last PTR， 那加，那这个回圈就可以让你从 last PTR 一直印到 PTR 位置为止。OK。那有了这一段来印这个东西，接下来印完这个以后，你就又有一个事情是，你就再印一个那个 tag 那个 pattern， 对不对？印完 tag pattern 再印什么？印你那个 PAT 那个 pattern。好，印注意 pattern， 再来印什么？再印右边那个 tag， 对不对？是不是？每找到一个 match 的位置要做。找到一个 match 位置要做几件事情。第一件事情，印出从上个 last PTR 一直到这里的这些字串，对不对？那这用个回圈，一个一个字元印出去。接下来印出一个左边的 tag 符号。第3步印出 pattern。第4步印出右边的 tag 的符号，对不对 ？OK。好，那。做完以后，做完这些动作以后，是接下来是不是又重新回圈，又回到 PTR 等于，这时候你是不是 last PTR 又指到这里，对不对？处理完这个时候 ，last 第5个动作就是 last PTR 就是不是指到这里来，那 last PTR 跟到 PTR 的位置，对不对？再讲一遍，我一开始的时候，比方说一开始的时候 ，PTR 在这里的话，我 last PTR 也在这里，对不对？好，我让 PTR 等于 STR、PTR、PAT。做完这个动作，是不是 PTR 现在跑到了 match 的位置 ，right？ 对不对 ？OK。
好，找到以后就开始做4件事情，先做4件事情。第一个印出这一段，第二个印 tag， 左边的 tag， 再来印 pattern， 再来印右边的 tag，4个动作，对不对？4个印出的动作。做完4个印出的动作以后，你还需要做什么事情？是不是回圈回到，回圈又回到 last PTR 等于 PTR， 对不对？因为重新下一段嘛，就让 last PTR 到这里，然后呢 PTR 等于 PTR 等于 STR STR PTR， 就会去找到这个地方。OK， 找到这里以后，是不是重新又来过？又是 in 这一段，然后 in tag in n in tag， 对不对？那是不是有最后的情况？刚刚的情况是有 match 到的，如果没有 match 到会怎么样？这地方 return 多少？如果不存在的话，是这个地方 return 回来是